一日，缉私署的警员进驻眼黄帕马分公司展开了调查，网上的流言蜚语也甚嚣尘上。早九点，李笑注册了账号登录帕马社交平台，大致看了看相关新闻，沈笑道：哼，水军不少，文案内容大同小异，而且点击量还在持续攀升，舆论节奏确实不容小觑，稍有不慎很可能就会被人抓住把柄，无法翻身。比如至今还被钉在耻辱柱上的名家。名家，李笑退出页面，又搜索了名家的关键词，果然看到讨论热度已经有了明显的下滑趋势。他看向身侧的商誉，表情透着了然。怎么？看来是我给他们提供的思路，利用舆论压力制造事端，长老堂这是活学活用啊。无碍，静观其变。晌午将至，网上的消息再度发酵，很快南洋眼黄集团董事长的身份被人曝光出来，商少衍的名字高高挂在了热搜前列。南洋眼黄集团分公司涉嫌走私偷税，丑闻一经爆出，也导致了股票大跌，市值蒸发了30多亿。国内不少人也听到了消息，股民纷纷抛售股票，关于眼黄集团难逃厄运的消息不胫而走。与此同时，帝京城内的宗战看到国内的新闻报道，冷笑着打了通电话。蒲银地下赌场的贺琛拿着手机舔了舔后槽牙，三秒后吩咐阿勇安排回帕马的飞机，越快越好。风景如画的文熙岛，晋荣招来财务总监，摸着枪低声道：把近三年所有的交易明细准备好，欺负小五，等我们都死了。英帝封邑，爱达州蒙郡，边境六子，南阳李家，而黎三是最后得知消息的。很快他就拨通了黎翘的电话。嗯，问题不大。确定。国内外现在不少股民都在声讨眼黄集团，如果只是帕马一家分公司出了问题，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影响？连锁反应而已。连锁反应能引起这么大的轰动事件还问题不大。又不是真的，就算是真的我也能变成假的。行，我不插手，需要帮忙记得跟三哥说，咱们家别的没有，10个武器仓库给你留着。谢了。结束通话，距离股市关盘还有2分钟，李笑眯着眸，眼底浮现金光，他轻轻点动鼠标，近乎跌停的走势图 K 线陡地攀升到当天的最高点。这种尾市操纵，低价购入无疑会在明天制造出超高的开盘价。整点股市关盘，眼黄国际集团的股票在跌了一天的情况下，收盘价持平了成交价。无数抛售了眼黄集团股票的股民都懵了，持仓观望的股民则重新燃起了希望。突然有人大量购入眼黄集团的股票，只有2种可能，要么是拉高明天的开盘价再抛售，要么就是看好这只股票的未来，趁低价建仓。此时的黎翘从容不迫地退出了股市页面，慢悠悠地离开书房，仿佛一切都没发生过。